感恩节假期开始啊，今天我们准备去外面逛逛街，买买东西。买了两个显示器，准备在家里正式弄一个学习的地方，给两个小朋友。稍微逛一会儿，天就黑了。然后现在冬天，天黑得非常快，差不多四点钟的时候天就黑了。然后现在圣诞树都已经出来了，摆出来了，还有一个月就圣诞节了，给你们看一下圣诞树。Good morning， 今年的感恩节我们到我公公婆婆家里来过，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麻州。好，感恩节的早饭由小龙开始。Oh, thank you. Thanksgiving. Oh, grandpa, grandma. 哦，你们都不要听，哎呀，我懂。Dear Grandpa, Happy Thanksgiving, I love you so much. Yes. I'm thankful for mommy. He makes me happy. And I'm thankful for daddy because he buys. This one is just for hammer. I just need a scroll. And I need to measure it. I need a ruler. 今年感恩节我们不烤火鸡，吃烤鸭，开动。起响！不要。I'm gonna take off all their clothes and fit the right new outfit. I would go for. 回到家了。然后每次去公公婆婆家都可以拿到好多东西，这个是 Black Friday 买来的，想换一个砧板，感觉这个质量还不错。黑五大购物结束。 Good morning， 今天要给 Eric 做一个南瓜蛋糕。这里是所有需要用到的原材料，这次直接买了那个现成的南瓜泥。这里是两个鸡蛋，其实我需要用到一个鸡蛋和一个蛋黄。然后这边是 cream cheese， 这边是一点淡奶油，这边是糖，这边是一点玉米淀粉。准备做午饭了，这里炒一个刀豆，然后这边做一个南瓜虾仁奶油饭，然后再用小高姐的方子做一个三文鱼，然后这里再用空气炸锅做一个芝士棒。我们准备把在那边进行一个改造。Eric 现在在把电脑给装好，买了两个很可爱的给孩子的鼠标。早上起来发现院子都出现霜冻了，可能看不太出来。周末的早餐从北肯开始。
好了，终于把电脑给弄完了。这个是女儿的，给她放了 pony， 这个是儿子的，然后给她放了一个 ninja 的桌面。之前的铸铁锅用得太开心了，所以忍不住还是下手了。我们家准备在这边种一排万年青，现在小朋友们和爷爷在这边种。小孩子们对这种手工的东西都是特别感兴趣的。你们在干什么呀？ Planting。 Oh， Use this. Slimy, wormy worm. Alive. Woohoo. 你害怕吗？ No, not that much. Worms don't do anything. Except make our flowers grow better. Playing with the wormy, squirmy, dermiest. 做一个羊肉骨头煲，这个是已经泡了，差不多3个小时的羊肉了，这样子会比较好去除它的一些膻味。冷水下锅，然后因为家里没有生姜了，所以我就用了这个生姜粉替代一下，然后再加一点黄酒，滚了已经。